那他倒是问，如果说让你用一首歌来形容你的本命英雄，你会选什么呢？那今天伟哥就给大家来带来几首英雄的本命歌曲啊。喜欢的小伙伴欢迎大家点击关注。那我们首先来是这个孙悟空，孙悟空当然是首选大圣歌啊，《西游记》里面的主题歌曲。接下来就是这个紫霞仙子啊，她的一首歌就是《一生所爱》，就是那个《大话西游》的插曲啊，演唱卢冠廷，还是非常好听的。红红落叶，长埋尘岛内，开始终结总是没变改。接着就是蔡依林的舞娘，非常。阳光微亮，新鲜微凉，风声疏狂，眼前苍黄。接着就是梦琪啊，《学猫叫》这首歌很适合梦琪啊，反正他说的台词都听不懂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呦喵喵喵喵喵，我的心脏砰砰跳，你留下你的坏笑，你不说爱我，我就像是老去的霓虹，像没有距离吧，炊烟袅袅散去，人家也没有忘吧。哪吒的话肯定是那首动画片小哪吒的那首歌主题歌。我的朋友偶像哪吒，是他就是他，是他就是他，上英雄小哪吒，上面他比天要高，下面他比海更大，巨头妖魔小鬼怪，上面英雄就是小哪吒。保证只要一秒就可以把你送回家。